是终极英雄，是我们喜欢的一个栏目。有自信，敢担当，敢挑战，谁敢横刀立马，谁是终极英雄。终极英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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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也许下一个就是你。我期待，让我们共同见证英雄的诞生。加油，战友们！武警陕西省总队是一支具有红军血脉的英雄部队，前身是刘志丹、习仲勋于1934年11月创建的陕甘边苏维埃政府保卫大队。1982年10月，总队重新组建以来，广大官兵忠实履行职责使命，圆满完成2003年和2010年汉江渭河流域抗洪抢险任务。2008年奥运安保和汉中宝鸡地震灾区抢险救援任务，2011年西安世援会安保任务，2013年甘肃岷县张县抗震救灾和延安抗洪抢险任务，先后涌现出了82个英模集体和350名英模个人，4人当选全国党代表，8人当选全国人大代表，26人受到军委司总部表彰。5人荣膺中国武警十大忠诚卫士，一代代官兵在履行使命和部队建设的实践中，形成了忠诚、忠勇、重视、忠厚的三勤卫士精神。今天，来自这支部队的炊事高手，将在我们谁是终极英雄的赛场上一展风采。他们是实战尖兵。现场的战友们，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谁是终极英雄》节目，我是李延军。今天我们栏目东西南北兵厨艺大比拼特别节目来到了武警陕西省总队。一听说我们摄制组要来这儿拍咱们部队官兵的厨艺大比拼啊，咱们武警陕西省总队的炊事员们都踊跃报名参加。经过了层层选拔，最终有4名队员脱颖而出，组成了红蓝两队，分别代表一支队和二支队进行比拼。他们将要进行4关的较量，争夺本区的终极英雄。获胜队呢，还有可能代表咱们西部与其他部队的炊事比拼的获胜队进行较量。好了，现在先来认识一下参赛队员。红队1号张少敏，山东德州人，2007年12月入伍，中式警衔，军需财务专业，先后2次参加卫士系列演习，4次被评为优秀士兵。参赛宣言：做炊事行业的好能手。红队2号景斌，陕西宝鸡人，2006年12月入伍，上士警衔，军需财务专业，先后3次参加卫士系列演习，5次被评为优秀士兵，1次被评为优秀教员。参赛宣言：立足炊事岗位，争当保障尖兵。蓝队1号张勇，四川泸州人，2006年12月入伍，上士警衔，军需财务专业，1次荣立3等功，4次被评为优秀士兵。参赛宣言：相信自己，争创第一。蓝队2号张浩奇，陕西商洛人，2006年12月入伍，上士警衔，军需财务专业，先后2次荣立3等功，2次被评为优秀士兵。参赛宣言：珍惜机会，展示自我。刚才大家对我们2队的参赛队员有了一个初步的了解。观众朋友们，说到陕西饮食啊，我们首先会想到这里最具特色的面点和小吃，比方说羊肉泡馍、凉皮、肉夹馍，还有臊子面等等等等。那么为了使我们本次的厨艺大赛更加的专业和公正呢，在我们的3位评委当中，有2位是当地饮食界的专家。现在就让我们来认识一下3位评委。首先介绍的是中国烹饪大师、陕西省首席技师、陕西省高级技师评审委员、全国饭店业注册评委、陕西省饭店协会副会长樊建国，欢迎您。国家烹饪大师、国家高级技师评委会评委、陕西省饭店协会副会长徐长安，
欢迎您。武警陕西省总队杨耀明处长，欢迎。好了，观众朋友们，我们第一关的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先来看本关比赛规则。第一关拿手菜比赛规则，红蓝两队每名队员各制作一道自己的拿手菜，食材自选，限时40分钟，三位评委现场品尝，现场量分，采取10分制，评委分数相加取平均值，超时的队算本关失败。开始。红队一号张少敏制作荔枝鱼花，红队二号景斌制作玉环虾仁，蓝队一号张勇制作麒麟鱼，蓝队二号张浩奇制作火龙果炒虾球。非常巧的是，红蓝两队的一号队员选择的都是做鱼，而两队的二号队员所用到的主要食材都是虾。首先来看红队一号张少敏的荔枝鱼花，他选择了一条2斤重的草鱼屁股。去掉边角，留下主要部分，用刀整修一下。要想把这道菜做好，一定要熟练掌握3个步骤。一，刀工要准确无误，如果刀工不好，切出来的花大小不均匀，就达不到这道菜的要求。另外，如果用刀太深，就会把鱼皮切断，这道菜就失败了。二，火候很重要，炸的时间不够，就达不到脆嫩，也就是没有外酥里嫩的效果。三，定位一定要酸甜微咸。在张少敏旁边的是他的队友红队二号景斌，他做的拿手菜是玉环虾仁。我们看到景斌先把洗净的黄瓜切成厚片，然后把加工过的虾穿在黄瓜片中间。做这道菜有3个要点：一，虾仁原料一定要新鲜，黄瓜要翠绿；二，加工时一定要去掉虾皮，去掉虾肠子，留住虾尾；三，火候要得当，切记在炒的时候过火，火大了黄瓜就软了，没形状了；另外要紧汁漏油，也就是收紧汤汁，这样才能使菜品色泽明亮。我们再来看看同场竞技的蓝队，蓝队一号张勇做的拿手菜叫麒麟鱼。制作这道菜也要做好3个重要步骤：首先要选择上好的桂鱼，马上底位，在鱼两侧均匀切上牡丹花刀，加上火腿、香菇、冬笋等辅料。好，现在我们看蓝队一号张勇的麒麟鱼，第一道工序已经完成，外观非常漂亮。现在他要到厨房间把鱼放进蒸锅蒸20分钟，蒸制时火候一定要大要旺，否则火小了达不到嫩滑爽鲜的特点。三，浇汁时芡汁不要太硬，也就是汁不能太稠。成品麒麟鱼到底是个什么样呢？待会儿就知道了。现在我们来看蓝队二号张浩奇的拿手菜火龙果炒虾球，一听这菜名大家就明白这道菜的主要食材是火龙果和虾。虾去头去尾去皮，一定要选择新鲜的虾。火龙果去皮后把肉切成块，
火龙果不宜在锅内炒制时间过长，否则果肉成型差，无论口感还是外观都会大打折扣。因为都是各自的拿手菜，轻车熟路，所以大家都没出现失误。虾仁和鱼相比，制作过程相对简单，不需要蒸煮，用时相对也短，所以蓝队二号张浩奇的火龙果炒虾球率先完成。火龙果肉和白里透红的虾仁，再配上黄瓜等绿菜，色彩搭配非常鲜艳。紧接着红队二号景斌的玉环虾仁也做好了，量不多但很精美，尤其旁边花朵的装饰使这道菜饱满了许多，大红大绿很喜庆，但不知道评委是否会因此加分。现在蓝队一号张勇的麒麟鱼完成了，单从外观来看好像与放进蒸锅前没有什么变化，不知道味道怎样。第一关最后完成的是红队一号张少敏，与其他队员相比，他的荔枝鱼花的制作过程要相对复杂些，外形很独特，颜色很鲜艳，但不知道味道如何，这要等评委品尝完打分之后才能知道。刚才我们看到三位评委已经品尝完了队员们的拿手菜，现在我们来听一听他们的点评。樊老师请。这个菜是用这个南方的水果做的一道虾的菜，这个菜做的是色泽明亮，光滑褪嫩，确实做的不错，但是这个装饰呢就是有大清的风格，五千年的文明，五千年的中国菜，五千年陕西的历史，你看这个一看都是祈福的，这个东西很豪迈很大气，这就是秦人过去的装饰风格和装饰要求。这个菜确实做今天做的不错。那味道呢？味道做的挺好。都达到了它这个制品的要求了，挺好，挺棒。徐老师，听听您的点评。这是麒麟鱼。麒麟鱼为什么叫麒麟鱼？它形似麒麟。今天这个菜啊，它的这个麒麟这一块儿，基本上可以，但是呢。它这个麒麟那个刀片切的有点薄，在蒸的过程中它容易原料容易产生那个氧化的比较快，那就是这个麒麟鱼这位队员做的就其他方面都很好，对，就是这个配料就是稍微厚度稍微差一点，对，差一点，基本上的口味啊鲜嫩啊达到标准。这第二个就是玉环虾仁，玉环虾仁基本上它是象形菜，它搭配的比较合理，为什么？虾是脆感，黄瓜、乳瓜也是脆的，虾这个颜色带红白，但是黄瓜是绿，它搭配比较合理，营养价值比较高一点，基本这个菜这个我看赏了以后啊，它味道都达到适中，芡汁基本上有点干，二个黄瓜切的有点薄，基本上是可以的，很完整，荤素搭配比较合理。杨处长，听听您的点评。这个荔枝鱼花这道菜呢，为酸甜味，外酥里嫩。从这道菜来看呢，这个刀工非常精细，这个形状很好，而且呢，这个色泽鲜亮，收味呢恰到好处。这道菜是做的比较成功的一道菜。它这个菜呢，要说到不足呢，这个菜呢，唯一的缺点是汁浇上去以后呢，应该是非常透亮、金黄色的这种很亮的一种感觉。它这里面有一部分呢，以后呢，你看没有点到汁，所以这样的话就在美观上欠缺一点。但是它的这个菜的整个的制作，这个味型也达到了酸甜味儿，也达到了外酥里嫩的这个要求，制作应该很成功。好的，那。刚才呢听了我们三位专家的点评，那么现在呢请三位专家给我们四名队员
他们的拿手菜进行打分。第一关比赛成绩，蓝队平均得分9.8分，红队平均得分9.7分，蓝队以微弱的优势胜出。观众朋友们，第二关挑战明厨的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这关呢，我们先请樊老师现场制作两道菜品，两队的队员自始至终观看制作的过程，然后从中选择一道菜品进行仿制，最后请我们的三位评委对他们的菜品进行打分。您好，樊老师，今天给我们制作两道什么菜呢？两道酿子菜。两道酿子菜。哎，哦，我听说这个酿子菜是我们樊老师自主创新的菜品，能告诉我这个菜名吗？一个就叫象声人参。哦，一个叫象声玫瑰花。哦，象声人参，象声玫瑰花。对，那就要用到人参和玫瑰花了。那这个不能告诉你。哦，还保密。好了，观众朋友们，那么究竟我们的樊老师要使用什么样的食材，怎么制作呢？那就请樊老师现场开始演示，两个队员们看仔细了。好，好，请。好，樊老师开始示范了，大家要看仔细啊。选择鸡胸脯肉，放入搅拌机，搅拌成泥。只要提蛋清，不要蛋黄，哎，把鸡蛋清倒进去。来，现在看这个料酒，这个一定要放料酒，有料酒去腥的，有一个哎增鲜，这是一个料酒放进去。来，现在开始，我现在开始打了啊。这个达到黏浓了之后，这就好了。这个时候就要放盐了。取出肉泥，倒入盆中。这个非常非常的细。加入少量菜籽油及其他配料，用力搅拌。樊老师还顺便示范了一下如何挤肉丸。这些小部件是不同规格的出肉口，有扁宽口、粗口、细口等等。先示范制作玫瑰花，要点一定要向上提，这样花瓣才有感觉。放入锅内，小火汆。接着示范制作人参，取大白萝卜斜切成片，选粗口挤出人参的头和身子、腿，再用细口挤出须，然后入锅。慢慢的，人参开始从萝卜上分开，萝卜飘起来了，人参变得越来越饱满，最后完全与萝卜脱离。取出萝卜，撇出泡沫，放入几颗青菜，枸杞点缀，捞出入碗，把红椒皮切成细条，围在人身上。锅中放入盐、味精和少许料酒。樊老师，这个人参和玫瑰花是栩栩如生啊，真是太棒了，好像是清汤哈。哎，是清汤，是清汤，高级清汤。哎呦，非常感谢樊老师把您的绝技绝活都教给我们战士了。好，战友们，让我们掌声感谢一下樊老师，好不好？好，谢谢。好了，现在该两队选择菜品的时候了，我先问红队选择哪道菜？我们红队选择人参，老师做的非常像，栩栩如生，我们就选人参。哦，选人参。对，好，那蓝队选什么？我们选玫瑰。蓝队选玫瑰，红队选人参。那么他们究竟仿制的怎么样呢？待会儿就见分晓。现在先请两队做一下准备。好，准备去吧。樊老师，看您做的这么漂亮，我难得有这样的机会，我可以跟您学一学吗？可以啊。我能学会吗？没问题。
你的聪明才智，保准你能学会。哎呦，谢谢谢谢谢谢。要穿上行头了。哦、这是规矩。好的好的。这是规矩。马上就来。这一套我都给你准备好了，你可以做了。哦，我做玫瑰。哎，你做玫瑰吧。好的，我做玫瑰，是这样子是吧？哎，我刚才仔细听你教他们的时候呢，是说这个要往上提哈。嗯。哎，这样反着，这是往上。往上拉。弧形，哎，对，一个抛物线，对对。哎，对对，到半。挺好，挺好。给我们烫，凉水都可以。嗯。再放个，待上三分钟。我看您那个玫瑰花是飘起来之后就熟了，是吧？哎，就熟了。啊，飘起来之后就熟了啊。熟了。好的。嗯。好了，观众朋友们，等待奇迹的时刻马上就要到了。夹着。大家看。这是我做的玫瑰花，那么跟咱们樊老师相比，还真是差距太大了。第一次啊，这个樊老师您点评一下，你说我做这个玫瑰花为什么成这样了呢？每一个花瓣没断开。再一个就是好像我做的太厚了，是吧？太厚了，用劲儿太大。用劲儿太大。用太大了，这个一定要均匀，手劲儿一定要均匀。嗯，好了，谢谢樊老师，谢谢。好了，观众朋友们，这第二关挑战名厨，接下来就要看我们两队队员的表现了。第二关挑战名厨比赛规则，两队队员从大师制作的两道汤菜中各选一道进行仿制，限时15分钟，必须制作两朵玫瑰花或两根人参。三位评委现场品尝，现场量分，采取10分制，评委分数相加取平均值，超时的队算本关失败。挑战名厨的比赛开始了。人们常说，越是看着简单的事情，其实越难做。先来看蓝队，他们切好鸡肉，倒入搅拌机搅拌，打入蛋清再搅拌，把搅拌好的蓉状酿子放入盆中，倒入清油继续用力搅拌，然后放入袋中。蓝队二号张浩奇负责制作玫瑰花，一号张勇负责烧水。到目前为止，好像程序看不出有什么差错。我们再来看红队，一号张少敏负责切鸡肉、切葱，二号景斌准备搅拌机，两人边回忆大师刚才教的步骤边制作。景斌切好萝卜片，两人同时挤人参，看起来很像那么回事儿。把萝卜和人参放入锅中，不知道几分钟之后人参能否顺利从萝卜上分离，那么细的须会不会断掉呢？这边蓝队二号景斌的玫瑰花做好了，水也准备好了，他们把三朵玫瑰花放入水中。为什么做了三朵呢？按规定两朵就可以了。原来他们这是为了更加保险。出锅，放入汤碗，把汤加入碗里，再按规定加点配饰，仿生玫瑰花就完成了。啊，真是相当漂亮。几乎同时，红队的人参也完整顺利地与萝卜片分离。他们把人参放入汤碗中，做好汤，入碗，加上必不可缺的画龙点睛的配饰。单从外观上看，两队做的都不错，不知道能不能得到大师的认可，其他评委又会给出怎样的分数呢？杨处长，请您点评一下。这个挑战大师这两道菜呢，这个首先这个我尝了他的味道以后呢，很鲜，他用这个鸡汁调的汤。嗯。另外呢，这个人参和这个牡丹呢，形状也做得很逼真。应该说这两道菜呢，还是比较成功的。嗯，徐老师，您的感觉如何？我看那个挑战那个大师这个菜啊，那跟大师有一定的差距。我认为他们这个花儿，瓣儿不用放开。这个人参呢，这个他这个须啊，粘连的，没有放松。徐老师，那您感觉这两道菜哪一个稍好一点？
玫瑰花能好一点。哦，好了，观众朋友们，现在我们来请这两道汤菜的创始人樊老师来点评一下。这两道菜做的确实不错，我的压力很大。嗯，因为这个当然他们也是从这个咱们陕西省武警总队挑出来的精英。嗯，确实今天做的都是栩栩如生。在我的想象中，他们做不到这么好。今天做到这么好，我带来的压力是非常大的。嗯，哎，这个后生可畏，确实好。嗯，无论是汤的味道，还是造型，嗯，还是这个色泽，嗯，都符合了这个原创的标准。嗯，听到了吗，观众朋友们？我们这两道汤菜的创始人樊老师，对我们队员的作品呢给予了很高的评价。那么究竟他们的分数会是多少呢？这一关红队能否真正的扳回一局呢？来看最后的得分。第二关比赛成绩，蓝队平均得分9.9分，红队平均得分9.8分。第二关比赛，蓝队再次险胜，红队可要加油了。在刚才挑战名厨的比拼当中，代表二支队出战的红队，尽管他们信心满满，志在必得，但结果非常遗憾，没能如愿，他们没能战胜蓝队。那么接下来这关是部队年夜饭的制作，红队能够实现反超吗？现场的战友们，来给红队队员加加油！好，红队的队员，你们有信心吗？有。蓝队队员，红队他们说有信心，你们会输给红队吗？不会。好了，观众朋友们，来看本关比赛规则。第三关比赛规则，红蓝两队按照240元的伙食标准自选食材，制作8菜1汤部队年夜饭，可提前做准备。比赛限时90分钟，要求荤素营养合理搭配。三位评委现场品尝，现场量分，采取10分制，评委分数相加取平均值，超时的队算本关失败。比赛开始之前，让我们先来看看两队给出的菜谱。蓝队红烧鱼、一虾两吃、大力带把肘子、宫爆鸡丁、香煎牛排、红袍莲子、咖喱鸡、香菇扒菜、青菜豆腐汤。其中大力带把肘子和红袍莲子是陕西的特色菜。红队香辣虾、土豆烧牛肉、蒜蓉粉丝娃娃菜、鱼香肉丝、清蒸鱼、糟肉、江米莲子、葫芦鸡、银耳莲子汤。其中江米莲子和糟肉是陕西的特色菜。第三关比赛开始了，按照规定，两队队员可以提前做些准备，对所需食材进行一些处理。蓝队一号张勇先切土豆块，然后把鸡腿切块，切葱花、蒜片，很明显这是为咖喱鸡做准备。队友张浩奇把虾去头去腿切成段，这是在做一虾两吃。再来看看红队，先把枣、江米醪糟准备好。一号张少敏切好土豆块后，开始对鱼进行改刀处理。二号景斌仔细地把昨晚挑好的莲子一颗颗摆上，然后用保鲜膜把醪糟和莲子包裹起来。可以想象，单单一道江米莲子，我们炊事班的战士们要花费多少时间和精力。他的队友张少敏把小白菜切成段，在盘里摆好，这肯定是蒜蓉粉丝娃娃菜的初级阶段。这边与他们同场竞技的蓝队一号张勇把肘子腌制好，再把昨天晚上泡上的江米放入锅中加热煮熟，捞出，把洗好切好的陕西大红枣打开，把事先挑好的莲子包进大红枣内。张勇把红袍莲子和大力带把肘子送去厨房间，放进蒸锅里蒸。几乎同时，这边红队二号景斌也把江米莲子和糟肉送到厨房间，放进蒸锅。
到目前为止，两队进行的都很顺利，忙而不乱，配合默契，向我们展示了他们高超的炊事技能和良好的军事素质。蓝队队员因为前两关险胜，所以士气正旺，带有一鼓作气勇夺冠军的架势，而红队并没有因为前两关的惜败而气馁，反而更加激发了他们的斗志，因为他们知道此时已没有退路。红队先做好的是土豆烧牛肉，接着是银耳莲子汤，而蓝队先做好的是一虾两吃和香煎牛排。一虾两吃要求双色双味儿，香煎牛排的特点是汁嫩醇香，微辣略甜。红队的鱼香肉丝炒好了，只见青红椒丝与肉丝宽窄长短搭配非常均匀，显示了队员们扎实的刀工。蓝队的青菜豆腐汤和咖喱鸡块做好了，红队又陆续做好了江米莲子、糟肉、清蒸鱼、蒜蓉粉丝娃娃菜、香辣虾和葫芦鸡。其中江米莲子和糟肉是陕西的代表菜，江米莲子的特点是色泽美观，洁白汁嫩甜香，糟肉的特点是色泽红亮，糟香微甜，形状美观，营养丰富。葫芦鸡则是享誉全国的陕西名菜，外酥里嫩，色泽黄亮，咸香醇厚，形体完整。红队的清蒸鱼造型独特，给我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红队率先完成八菜一汤的制作，在时间上领先蓝队。蓝队最后几道菜，红烧鱼、大力带把肘子、宫爆鸡丁、红袍莲子也相继完成。其中大力带把肘子和红袍莲子也是陕西的特色菜，大力带把肘子色泽红亮，肉烂鲜香，形状完整。从整体上看，两队各有所长，难分上下。现在评委仔细品尝，这么多的菜品，评委们一下子还很难给出一个合理的分数，他们需要些时间仔细斟酌一下。现在请我们现场的战友们品尝两队炊事高手为他们精心准备的菜品。战友们你们好，感觉怎么样？感觉味道很好，吃起来很棒。那色彩呢？色彩很鲜亮。那你最喜欢哪道菜？香辣虾。香辣虾是为什么？因为它色彩很鲜美，吃起来也很那个，很顺口，很爽口。这位战友你的感觉呢？我比较喜欢吃甜的，我喜欢吃那两个菜。那两个什么菜？莲子糕。莲子跟那个扣肉。对，那个扣肉比较甜，我喜欢吃甜的。是山东人是吧？是山东人。我猜的没错，山东人都喜欢吃那两个菜。好的，你们继续吃啊。来，我来问问这边这位战友，感觉怎么样？感觉味道很鲜美，尤其是这道菜的做工感觉非常精美。好了，观众朋友们，看到战友们吃得这么开心呢，我想红蓝两队的队员他们心里在高兴的同时呢，也在担心，非常想知道自己的分数到底如何。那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让我们一起来看本关两队的得分。第三关比赛成绩，蓝队平均得分9.6分，红队平均得分9.8分。观众朋友们，我们本期谁是终极英雄的厨艺大比拼来到了最为关键的时刻，这最后一关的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那么第一关和第二关呢，蓝队稍微领先，到了第三关八菜一汤的制作，红队凭借着艳丽的色彩、合理的搭配、均衡的营养和精美的制作战胜了蓝队。那么前三关过后，两队打成了平局，胜败就在此最后一关。最后一关比的什么内容呢？请部队领导下达比赛任务。同志们，我们第四关模拟人物轮游，目的区头发红伞上级命令我们出动兵力完成抗洪现象任务，先要求红蓝两队
炊事员利用炊事拖车，在45分钟内完成两菜一汤一主食任务，卖走伙食保障。同志们，明白了没有？明白。比赛开始。红队的队员先去点火，这是蒸米饭，然后二号警兵淘米准备先蒸米饭，队友张少米则负责切肉，而蓝队的两名队员，一个提水用来清洗西红柿等蔬菜，一个去淘米蒸饭。由于在第三关的比赛中蓝队没能高奏凯歌，而红队却来了个绝地大反击，前三关过后红蓝两队打成平局，此时此刻双方又站在了同一起跑线上，胜败在此一举。蓝队二号张浩奇发现火好像有点问题，赶紧去调节火的大小，不知什么原因火好像灭了，这可真是要命啊，赶紧重新点火。红烧肉、西红柿炒鸡蛋和鸡蛋汤都是家常菜，制作过程相对简单，营养搭配比较合理，战士们也比较喜欢，非常适合部队在遇到紧急情况时的伙食保障。两队一字排开，进度一目了然。那你先去烧汤。来，这最后一关比的是两队队员应急保障能力，比的是谁能在最快的时间内把汤菜做好，把米饭蒸熟，所以火候很重要。红队发现火大了，赶紧去把火调小，幸亏发现及时，不然这样很快就会把水烧干。蓝队的鸡蛋汤首先做好，蔬菜蛋花飘在上面，满满一盆，热气腾腾。几乎同时，红队的西红柿炒鸡蛋也做好了，红黄绿的色彩搭配很能激起人们的食欲。不一会儿，红队的红烧肉做好了，不过总觉着这红烧肉好像汤多了点儿。蓝队这边西红柿炒鸡蛋和红烧肉陆续做好，只等米饭了。从目前来看好像蓝队稍快些，但不知道前面火没跟上，出了点小状况，会不会影响到蒸米饭。红队的鸡蛋汤也做好了，评委上前开始品尝起来。报告，红队这碗面。报告，蓝队制作完毕。好，现在两队都在规定时间内完成了两菜一汤一主食的制作。观众朋友们，红蓝两队队员都在规定的时间之内完成了两菜一汤一主食的制作，我们的三位评委也趁热进行了品尝。那现在听听评委是怎么说的。杨处长，这个两个队呢在规定的时间内完成了主副食的制作，从时间上符合要求，而且从这个副食来看呢，色香味形俱佳，软硬适中，挺好的。徐老师，规定时间完了以后啊，这红烧肉汤有点多了啊，红烧肉的汤有点多。对，这个红烧肉就很标准。哦，这个红烧肉很标准。整体来说做的都不错。嗯。就是这个蛋汤稍微有一点这个火的问题。火小了。火小了。火一大它就成了片了。蛋片，这成了这找不着蛋花了。就是那个蓝队那边火掌握的比较好。对。还有就是红队这边的这个红烧肉。
这个不如蓝队做的好，汤太多了有点，这个做的好。哦，是这样。好的，好，观众朋友们，那么在这关比赛之前呢，红蓝两队是打成了平手，胜败就在此一关。那么究竟最后谁能够胜出，夺得我们本期终极英雄呢？咱们颁奖仪式上见。亲爱的战友们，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经过了四关的激烈的比拼，我们本期的终极英雄终于产生了。现在请武警陕西省总队后勤部部长刘凯宣布获胜队名单。现在我宣布本期谁是终极英雄比武竞赛获胜队是蓝队一支队，队员一号上士张勇，二号上士张浩奇，宣布完毕。好，谢谢刘部长。战友们，掌声欢迎获胜队蓝队上场。请为获胜的队员戴上荣誉之花。欢迎终极英雄的徐志入场。请蓝队队员在这面旗帜上贴上他们光荣的名字。亲爱的战友们，我们非常欣喜地看到在这面旗帜上又增添了我们两位战友的名字，他见证了我们武警陕西省总队后勤官兵顽强的拼搏精神以及精湛的厨艺。在向蓝队表示祝贺的同时呢，我们也要感谢红队和其他预选队员的参加，因为你们的参加使我们的比赛更加的精彩，更加的激烈。今后这面旗帜还将跟随着我们摄制组走进全军和武警部队，记录下一场场激烈的比拼，写上一个个闪光的名字。好了，观众朋友们，我们本期节目到这结束了，感谢您的收看，下周同一时间再见。